城市一起长大的。哦。他竟然自己来说，就我们上次去他们家做什么？我听西洋，你没看到他吗？西北人，没看到，找死啊！你刚没看到？有啊。啊，这么挤还开那么快，是白痴是不是啊？刚才我都没在干嘛？还没过。他不知道在干嘛。是那个那台那个。他也不知道在干嘛，他又不知道要走哪里去。是白痴，一个智障低能儿。这么小，现在开那么快，找死！好了，后面还有。一个智障低能。好了。